万圣之国，兵不可以无主，土地博大，也不可以无力，百姓殷重，官不可以无常，操民之命，朝不可以无政，地薄而国贫者，也不辟也，民众而兵弱者，民无取也，故莫产不矜，则也不辟，赏罚不信，则民无取，也不辟，民无取，外不可以应敌，内不可以固守，故曰有万乘之号，而无千乘之用，而求全之无轻，不可得也。地敝而国贫者，周于市，台榭广也，赏罚信而兵弱者，轻用众，使民劳也。周车市，台榭广，则复敛后矣，轻用众，使民劳，则民力竭矣，复敛后，则下怨上矣，民力竭，则令不行矣，下怨上，令不行，而求敌之物谋己，不可得也。欲为天下者，必重用其国，欲为其国者，必重用其民，欲为其民者，必重尽其民力，无以处之，则往而不可止也，无以牧之，则处而不可食也，远人至而不去，则有以处之也，民众而可依，则有以牧之也，见其可也，喜之有征，见其不可也，恶之有行，赏罚信于其所见，虽其所不见，其敢为之乎？见其可也，喜之无征，见其不可也，恶之无行，赏罚不信于其所见，而求其所不见之为之化，不可得也。厚爱力，足以亲之；明治理，足以交之；上身服以先之，沈夺亮以贤之，乡至师以说道之，然后身之以县令，犬之以庆赏，镇之以刑罚，故百姓皆说为善，则暴乱之行无由至矣。地之生财有时，民之用力有倦，而人君之欲无穷。一有时与有倦，养无穷之君，而度量不生于其间，则上下相及也。是以臣有杀其君，子有杀其父者矣。故取于民有度，用之有止，国虽小必安；取于民无度，用之不止，国虽大必危。地之不辟者，非无地也；民之不牧者，非无民也。凡牧民者，以其所积者食之，不可不审也。其积多者，其食多；其积寡者，其食寡。无积者不食，或有积而不食者，则民离上；有积多而食寡者，则民不利；有积寡而食多者，则民多肘；有无积而徒食者，则民偷信，故离上不利，多肘偷信，举事不成，应敌不用，故曰察能受官，班禄赐予，使民之积也。也与世争民，家与府争货，金与粟争贵，乡与朝争治，故也不积草，农事先也；府不积货，藏于民也；事不成祀，家用足也；朝不合众，乡分治也，故也不积草；府不积货，事不成祀，朝不合众，治之治也。人情不二，故民情可得而欲也。审其所好恶，则其长短可知也；观其交游，则其贤不消可察也。二者不失，则民能可得而观也。地之守在城，城之守在兵，兵之守在人，人之守在粟。故地不辟，则城不固，有身不治，息待于人；有人不治，息待于家；有家不治，息待于乡；有乡不治，息待于国；有国不治，息待于天下。天下者，国之本也；国者，
乡之本也，乡者，家之本也，家者，人之本也，人者，身之本也，身者，智之本也。故上不好本事，则莫产不精，莫产不精，则民缓于时事而轻地利，轻地利而求田野之辟，仓廪之实，不可得也。商贾在朝，则货财上流，富言人士，则赏罚不信，男女无别，则民无廉耻。货财上流，赏罚不信，民无廉耻，而求百姓之安难，兵士之死节，不可得也。朝廷不肃，贵贱不明，长幼不分，度量不审，衣服无等，上下凌洁，而求百姓之尊主政令，不可得也。上好轴谋贤妻，臣下负敛敬德，使民偷衣，则百姓极怨，而求下之亲上，不可得也。有帝不务本事，君国不能益民，而求宗庙社稷之无威，不可得也。上士归士，好用巫医，则鬼神咒祟，故公之不立，民之不彰，为之患者三：有独亡者，有贫贱者，有日不足者。一年之计，莫如树谷；十年之计，莫如树木；终身之计，莫如树人。一树一惑者，谷也；一树十惑者，木也；一树百惑者，人也。我既种之，如神用之，举世如神，为王之门。凡牧民者，使士无邪行，女无淫事，士无邪行，教也；女无淫事，训也。教训成俗，而刑罚省，术也。凡牧民者，欲民之政也。欲民之政，则威胁不可不矜也。威胁者，大邪之所生也。威胁不矜，而求大邪之无伤国，不可得也。凡牧民者，欲民之有礼也。欲民之有礼，则小礼不可不谨也。小礼不谨于国，而求百姓之行大礼，不可得也。凡牧民者，欲民之有义也。欲民之有义，则小义不可不行，小义不行于国，而求百姓之行大义，不可得也。凡牧民者，欲民之有廉也。欲民之有廉，则小廉不可不修也，小廉不修于国，而求百姓之行大廉，不可得也。凡牧民者，欲民之有耻也。欲民之有耻，则小耻不可不恃也，小耻不恃于国，而求百姓之行大耻，不可得也。凡牧民者，欲民之修小礼，行小义，事小廉，谨小耻，尽威胁，此利民之道也。民之修小礼，行小义，事小廉，谨小耻，尽威胁，智之本也。凡牧民者，欲民之可欲也。欲民之可欲，则法不可不审。法者，将立朝廷者也。将立朝廷者，则爵服不可不贵也。爵服加于不义，则民见其爵服；民见其爵服，则人主不尊；人主不尊，则令不行矣。法者，将用民力者也。将用民力者，则禄赏不可不重也。禄赏加于无功，则民轻其禄赏；民轻其禄赏，则上无以劝民；上无以劝民，则令不行矣。法者，将用民能者也。将用民能者，则受官不可不审也。受官不审，则民贤其志；民贤其志，则礼不上通；礼不上通，则下怨其上；下怨其上，则令不行矣。法者，将用
民之死命者也，用民之死命者，则刑罚不可不审，刑罚不审，则有辟咎，有辟咎，则杀不孤而赦有罪，杀不孤而赦有罪，则国不免于贼臣矣。故夫爵弗见，禄赏轻，民贤其志，贼臣守难，此谓败国之教也。